各位，是这样吗？这是巨兽来袭吗？我真的是点这一张，应该是吧？啊，我的心理是信的。等一下。你确定？我是不是？我每次在那边看到了没，各位？我现在指着这个坐标，3组标记，可以。啊，带大家来看他一下，我不知道飞不飞得到就是。算了，我们先跳别的地方好了，等一下再来追他，说不定我在过程中会挂掉。我没有信心，所以先跳别的地方吧。喂，完蛋了！不要跟我抢同一栋屋子哦！跟我抢同一栋屋子，我就让你死哦！哎呦！我上不去，等一下，我先捡枪。哇塞，6倍镜是怎样？身上6倍，没错。然后继续捡，很好。我绝对不能死。我要是死了，我今天这部没有出不来了。因为我还要上传一部影片呢，所以我绝对不能死。赶快先撤了！我天哪，这游戏走路也太……是怎样？应该在机械哥家用那种东西扫描吧。到底是什么？我是第一次玩过机械哥吉啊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去找一下哥吉啊。操！我怎么在这？小心他在寻找我！屁啊，这假的吧？他也没在移动啊！追踪了就追踪了吧，算了，我宁愿死，我不想活在这世界，我不想再活到这个绝地求生的世界。很快啊！我退啊！等一下，我突然觉，这有点像一个巨兽的脚印，还是被他们踩烂的地方。我跑酷哦，这个路线，那我们去找他了。他是真的在追踪我吗？我现在就是跑过去吵他，我还有离他超级远。有没有车啊？他也行吧。我就要跑过去那里，我就死。这张地图就比较轻松了，没有什么 Apex 公司，没有什么怪兽。我已经看到了，我看到了没？我过去看一下。怕过那个，看不到，等下我按错，哎呦，
被挡住了，他被树挡住了。等一下，哇塞，这太快了吧！我以前给6倍灵敏度给调成怎样啊？就是这样。去死啊！不要纠缠我。嗯。哪来快艇？开过，这可以开吗？我3级包，我天！等一下，这个地方有点熟悉耶，我好像有来过，有一次，以前好像有来过。这可以开吗？哎，这怎样？等一下，我撞一下就不能用了啊！这个潜点太烂了吧！什么鬼啦？潜艇用什么做啊？塑胶做的、哦。哎，不是，这个快铁怎么做啊？那个塑胶、哦，我都极度怀疑了。他要是攻击我，我就攻击他；他要是没攻击我，我平底锅。怎样？这里还有人手。然后驾驶，撞一下就直接没了。另外才撞一下，哇塞，这怎样啊？这个感觉很容易就沉嘞。怎样？看到，这就是传闻中的。等一下。哦，这个啥？有秦泽操控吗？那个小丽君，那个翻白眼的操控，看一下可不可以跳到身上，我就意外又不行，就知道，从那个事情上穿过去。所以这是现在还是装饰用的吗？我是不太确定，第一次玩。有慢性病的有19位，那没有慢性病的有2位，死亡率大概就剩大概1.3多吧。哎，动啊！我想看他脚，有脚吧？哎，不对啊，你的脚嘞，先生。哎。等一下，拜拜。目前就这一波有87例死亡，那在加州死亡有3例。死亡的部分，因为我们都还要需要拿到他的一些基本的意见资料，因为医院或是在可以打，可以打。回报时间有时候会延缓。好吧，见面现在都有结束了。哦，小姐姐，拜拜。好累哦，今天是拍了3部哎，哦，应该超几部了，拜拜。